当时国小每礼拜拢会举办友善校园的活动，借出传道、关百灵、关博的定义的。这次也记着画图比赛方式来传道关对家庭博了。透过因的双手甲创意作品的画作，培养学生画图兴趣，也互因会当来了解要如何提供家庭博的关系。没有家暴，幸福美满，被欺负要打113。透过家己的双手，画出心中反对家庭暴力的想法。当时国小的小朋友拢真欢喜，甲大家分享家己的作品。使用暴力，幸福远离。就是如果这个家如果有一个人使用暴力，那他们家就会破碎。如果遇到这种问题，就要打110或113。关子，这个就是言语暴力，言语暴力比那个肢体暴力还恐怖，它会让人感觉压力很大。透过画图的比赛，让小朋友自细汉就了解暴力对家庭所造成的影响，唔呐，学习到正确的观念，也让因知影拄到家庭暴力的时阵，要哪来应对。画图来表现出因对这个家暴的认知啊，而且就是即卖咱每一个家庭拢真正有诶落实伫即搭，袂去乌白用暴力，是用爱的抱抱来含培养咱诶下一代。毋若为多诶同学，学校也感觉反对家庭暴力诶观念，应该爱互全校诶小朋友来知影。除了平常时诶宣导以外，即摆也找来各班级诶同学来参观作品，希望加深因诶印象。透过绘画，小朋友也可以更认识我们的一个友善校园的一个计划的一个部分。那我们也会继续朝这个目标去努力，希望你们每年都会举办类似的活动，让学生对于我们的友善校园能够更有体认。如果有家暴的话，要跟师长或是同学讲。要打电话，要打什么电话？113。用趣味的方式来学习正确的观念。校方表示，这对小朋友的教育有很大的帮助，未来他们会继续进行友善校园的活动，让每一位小朋友在快乐健康的环境中来学习。记者江怡采访报道。